啊，终于到家了。那我们明天上班见。明天见。拜拜。 我去！哦，真的到家了。喂？晨曦吗？我晚上要的去换材料，忘记带了。你的可以借我用一下吗？ 1小时03分才到，你不是住我家附近吧？啊？那我以后还能送你回家吗？ 早上好啊。喂。